南海其实在解放军的部分动作从1月份开始到现在没有停过，只是因为这段时间包括了疫情，包括了美国的一些动荡，它的版面没那么大。我们再为大家做个整理，1月份的时候呢，跟印尼发生了一些对峙，2月份的时候解放军不同的舰船出现在不同的地方进行远洋的活动，3月南海岛启用了综合研究中心，4月份的时候公告了新一批的南海岛礁的地物的命名，五月份的时候呢，大陆方面片面宣告南海的海训，海域进行了三个半月的休渔期哈。六月份的时候，传出在南海要设置新的防空识别区。我想请教赖老师，在海域、陆域都已经稳固的情况之下，这个空域是接下来最后一块拼图吗？我觉得空域的防空识别区是一定会宣布的，嗯，只是说什么时间是最好的问题而已，因为它的基础设施都完成了。我们一般讲防空识别区哈，它基本上来讲要有几个条件，啊，第一个条件就是说你的陆基的雷达，它是以陆基雷达为基准，也就是说你的地面的雷达能够扫射的范围内，这是第一个部分。第二个部分就是说，在它的扫射范围内，你的空军的巡航是要在这个地方能够形成常态性的巡航，嗯，因为雷达是我看到外面的飞机进来了，嗯，也就是说没有通告我，而它是属于战机型的进入我的防空识别区，我看到了，它没有跟我通知，那我就必须会通知我的这个作战单位，我的作战单位的飞机就会升空，然后就会对它进行监控或是驱离，嗯，所以它的基础点一定是在于地面的雷达做基础，第二个就是要有常态性的空中的巡航。那因此对中国大陆来说的话，它的南海的岛礁的建设其实它已经完成了，嗯，也就是说它的建设里面都是适合这个战斗机的起降，也就是不只是适合轰炸机的起降，它也适合战斗机的起降，因为它都是3600米左右的，嗯，那个都是非常适合战斗机的。那由于这个岛型的地方的气候潮湿，所以它的空军的轮调性会比较频繁，嗯，也就是说它的空军到那个地方以后轮那个执勤一段时间，例如说3个月6个月，它可能就要回去大陆去了，因为那个地方的比较潮的话，它的飞机不适合在那个地方长久的同一款飞机同一架飞机在那个地方待太久，所以它一定是会做不断的在做转场。所以老师这样的说法等于是当解放军要宣布南海的防空识别区的话，代表说它的雷达、对机场跑道是的，跟相当的巡航能力都已经在解放军眼中是完善的，是的，他才做宣布。是的，所以第一个你会看到它的基地里面的供电量一定要够，嗯，因为供电量很重要。所以我们现在所知道，就中国大陆现在在做这个浮动的，就是浮动的这个核能供电，嗯，那目前来讲中国大陆也已经试验成功了，所以他们可以用核能来供电。换句话说，南海对于解放军来讲他已经很有自信了，全部在他的 control 里面哦。对，因为他要整个完备他才会宣布，例如说我的电量供应充沛了，因为他碳水已经没有问题了嘛，嗯，接着就是弹药，也就是说飞机所需要的所有的零料件跟他的所有的弹药，嗯，全部都要能够在他的这个那个弹药储存库里面那能够放得进去，嗯，那都放进去以后，然后我们也知道地勤人员都要完备，然后空管人员都完备以后，然后他开始进行熟悉的转场，都完全准备完，他绝对会宣布防空识别区的，等于昭告世人了 ，I'm ready 啊，嗯。这个我补充一下，事实上他目前造岛主要是永暑礁、主壁礁那一带，对，三角地带，嗯，三沙在5月1号建市，对，那分为南北区，嗯，那基本上是从三沙出来往东南方这个方向，啊，他并没有说往黄岩岛那个方向，因为黄岩岛还没有造岛啊，对，那万安滩那边他也还没造岛嘛，嗯，所以基本上是从局部开始了，嗯嗯，就是从三沙延伸出来那个永暑礁那个倒三角，小三角会到时候变大三角，他就是慢慢来了，嗯，就我这个地方已经巩固了，那我就画一个防空识别区，就他不会一下子那个宣布到那个真木安沙了，因为你要守得住嘛，但至少那个小的大三角他是很有把握，他是的，对，当然是没错，因为你宣布这是我的防空识别区，然后外国的军机过来这边我没动作的话，那我宣布这事情是自找麻烦。是的，王老师跟你请教一下，防空识别区的大小这怎么画，国际间是有一个默契规范吗？还是就是靠肌肉来宣布画的大小？
简单的讲就是看国力了，对，看肌肉，看你敢不敢讲。嗯，菲律宾有没有划防空识别区？有啊。台湾，我们中华民国空军敢不敢进去？敢进去。有没有被威胁？没有。美军有没有进去？有。中共军机有没有进去？有。菲律宾有没有宣布 ADIZ？ 说你们不可以进来啊，这是我菲律宾防空识别区，我们天天进去。嗯，那个，所以。刚刚赖老师讲没错，就是你一个作为一个负责任的国家，你要有执，你要最起码你要有侦测的能力，你有能力再谈你的巡航，再谈你的反制作为，你都没有能力的时候，你去画没有用。回到主持人的第一个问题，嗯 ，ADIZ 防空识别区在国际法上是没有地位，没有，对对的，也没有任何国际协议的。是的，我们现在在地图上看到的，不管是用虚线化还是实线化的，其实都是各国知道有这件事，所以我们上课的时候可以在地图上画给学生看，说这边是台湾 ADIZ。嗯，那所以啊，大家还有一个大家容易搞错，我借这个机会讲一讲，拜托不要搞错。我们海军跟 ADIZ 没有关系，没有关系，没有一海军跟公海有关系，对对对，所以不是说画一个 ADIZ 以后别国船进来也是亲门踏户，对不起啊，那个距离领海很远很远，你还看都看不见，你不能讲人家亲门踏户，所以我们现在再回过头来讲这个 ADIZ 啊，最重要的是执行力了，你没有，然后我也同意赖老师的讲法，就是当他的小三角变成大三角的时候。他应该就会宣布，那我们现在是要不要替北京宣布啊？前一阵子我们国防部长替北京宣布，那个其实这个问题已经讨论很多年了，嗯，啊，只是我们台湾有的时候基本上也不需要替别人宣布了，要宣布，因为我们的太平岛在里面。对，我们太平岛其实在小三角里面，对啊，不是大三角，啊，我们已经在里面，是的，那如果他宣布的话，我们如何对应，这个就是我们，对，我也想问这个，就是他宣布了防空识别区之后，如果其他的军机到了他的所谓的识别区当中，他没有做任何动作的话，会不会看笑话？那如果说他设了这个识别区之后，势必也会增加，包括像美军的或者是其他的，如果飞机进来以后产生冲突的可能性会增加的吧？没有错，这就是刚郭委员讲的，今天北京会不会在黄岩岛还没有弄完以前，就去搞一个东西，然后变成政治，本来是一个建设问题，对，还有一个长期的战略规划，结果你现在变成现阶段的政治问题，那就是很愚蠢的嘛。我举一个您刚一个例子来回答您刚的问题哈，像美国有宣布它的防空识别区，但是俄罗斯不承认，那因为防空识别区在国际法上它是不存在的，它不符合国际法的，是都是片面宣布的，所以美国片面宣布，俄罗斯不承认，所以俄罗斯的战略轰炸机每一次就飞进美国，几乎每一个月都会飞进美国的防空识别区好几次，那美国也没办法，美国唯一能做的地方就是起飞护航，然后那个美国人就是说我是警戒你，我是驱离你，那俄国的回答就是说你是跟我伴飞，你是来陪我飞，这个情况就是会越来越频繁的出现，而如果任何擦枪走火的机会也会因此而增加的可能性是有的嘛？是的，这个我补充一下，因为他以前就做过东海航空识别区嘛，对，那美国军机也是不理你的，他照样进来，对，那也没有错，中国的飞机就上去伴飞啊，可是民航机，对，他要求你告知，啊，民航机，那后来民航机就配合了，对，民航机一定要告知，可是民航机遵守是 ICAO 另外一个理由，就不是防空识别区了，它是情报区，情报区嘛，是情报区，对，但是飞行情报区如果进入防空识别区的话，他还是要告知你一下，因为他避免被打掉。后来美国连民航机本来政府都叫他不要配合，对，但是后来美国民航机还是配合，还是配合，对。可是当然了，这个乘客军机完全不理，对，军机是不理了。对，我们的空军也有飞到我们的台湾防空识别区跟大陆的东海防空识别区的重叠区域，我们F-16 战斗机也有飞过去、欸。三位刚才既然提到黄岩岛，我就想进一步跟你请教，因为现在我们刚刚提到六月份的 G7 是美国要在经济或外交上面串联找盟友，八月份还有另外一个大戏就是环太平洋军演，现在包括了越南、汶莱、印尼、马来西亚、新加坡都受邀，
当中啊，菲律宾的杜特地可以说是比较转弯的幅度比较大一点。嗯，之前要终止美菲军队互相访问的协定，结果现在突然喊停，跟美方要求援，是否跟这一次北京要在六月份传出在南海设立一个防空识别区有直接的关联性？委员，你的看法？我认为就是，就是，当然是百分之百的。我因为黄岩岛，菲律宾不可能放弃了。嗯，可是黄岩岛对中国也非常重要。对，因为如果没有黄岩岛，它就过不成大三角嘛。对。嗯，对，就完全就是变成是线的，而不是一个面的。所以菲律宾应该加入那个 RIMPAC 参加环太平洋区域也是百分之百的。这个没有办法，因为政治跟军事它还是靠美国。所以大陆方面要宣布这一个防空识别区的时候，已经早就知道我宣布之后周边的国家会如何的反应嘛。嗯，所以很顺理成章，好像八月份这些国家都会去跟美国做军演，是比较合理的推断。不过这点我有点。我有点觉得有点奇怪的地方，是因为菲律宾最大的船啊，就是美国送给他的这个岸巡船，嗯，海岸巡就近海的防岸那个海岸巡逻船，那是菲律宾主力战舰了，嗯嗯，你环太平洋军演，你那个岸巡船怎么？你能够参加做什么事？你能够参加做什么事？吊尾巴，你跑又慢，然后又旧，然后人家已经一直在往前冲了，然后你二十二节，人家已经跑到三十节了，搞不好人家不参与，我都不晓得那个怎么玩的，不参与战斗任务。对啊，台湾如果真的参加的话，也是做一些后援，这个军事顾问的职位居高，是吗？你确定吗？要不然，好，各位观众，其实今年的环太啊，是我们国家要稍微谨慎一点的地方，真的。为什么？因为现在美中闹那么僵，而且是被 de-invited， 就是说我本来没有说不请你的，现在我告诉你不要来了。美国告诉北京说你解放军不必参加环太。嗯，那这个时候其实以现在，我们外交部讲的，现在是台美关系四十年来最好的时候，啊，我们会不会那个狼性就出来了，说我们要极力争取参与这个环太？这是一个我们自己要做的政治判断。另外一个，你觉得蔡政府会怎么判断？我觉得美方的邀请一定会，但是不一定是邀请我们海军跟着他一起演习，但是我们的人员观摩参观，我觉得今年应该是免。那不是刚小弟所讲的军事顾问交流这部分，我可能会出现的。对，我好像也变成内情人士。不过你看这个事情啊，包括了Pompeo就已经写信给联合国，现在印尼的外长也致函给联合国，抗议北京对于南海的主张了。黄老师，你觉得这些写信到联合国用的是联合国要依据的是国际法吗？能够解决吗？不能，不能。那写信去联合国控告中国大陆南海的主张的用意是 ？For the record， 因为写信去抗议，留下记录，留下记录。为什么？因为如果最后我们假设十年以后、十二年以后，进的是国际法庭。如果我们都没有抗议，所以各位观众朋友，你不要认为我们外交部，因为我们台湾很弱，我们很多事情讲了也没用，就不发表声明。嗯，这个是错的。你一定要累积你自己申请，这个声音的申请你的主权的这些记录，将来打官司的时候，这些都是呈堂证供。那对于现阶段蔡政府对于南海的申索的次数频率不断的降低。不就是刚好刚才变成黄老师口中所说的不应该做的事吗？请郭委员回答。我申索每年都有记录就好了。嗯，不用那么多次。我就每年都有 record， 就表示我们并没有放弃啊。减少频率的策略的背后概念是什么？减少频率啊？对啊。减少频率并不是都不说啦，只是说没有必要在政治上不时跟人家杠嘛。拍谁啊？我补充一下，哎哎哎，其实我自己个人，其实在民国一百年呢，现在来讲的话，2011年呢，九年前，其实美国就已经有非常非常明确的问过马政府，对，就是中华民国要不要考虑放弃对太平岛的，是了，放弃对我们十一段线的伸缩。美方的原理很简单，南海必须要有共同行动。而共同行动的对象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九段线，所以台湾到底是要站在我们自己宪法的那一边，说这个十一段线维持，我们站在我们内政部的历史档案的立场之上讲话，还是配合美国的战略利益？美国在那时候劝台湾，如果是九段线的做法的话，他想要进一步干嘛？阿扁总统撑住太平岛吗？不是。
阿扁总统卸任以前去太平岛，美国跳起来啊！马英九也去，马英九卸任以前去美国下多大压力，跟他讲你不要去。嗯，为什么？因为美国不希望他认为是好朋友的台湾去强化南海的声索，这样子大家就不是打组合拳去对付北京了。OK， 问题是太平岛是高雄县的，高雄吗？对，所以可是高雄是高雄，可是今天在投票了。黄老师已经帮郭委员找一个台阶，可以让他不用回应的那么激烈。郭委员激烈是讲说他是高雄的，不论蓝绿，不论蓝绿啊，执政我们的钓鱼台都是属于宜兰县，对，我们的东沙环礁、东沙岛跟太平岛都属于高雄市的，是的，除非有一个总统，不论你哪一党的，他没有这样，你说我不要了。除非你敢讲，他没有了，没有人这样子。对，所以现在声索的频率没那么高，其实也符合美方对于台湾的期待了，就是避免尴尬了压力，但是不符合我们的利益了，因为美国是希望能够切断我们跟大陆的关系，因为大陆是继承中华民国。我们也没切断，没有，大陆是继承中华民国，也就是说我们原本在声索有宣布十一端线的时候，美国还协助我们嘛？嗯，当时是美国协助军舰。所以我们有这个美济礁，就是美国的军舰的协助，因此美国自己也很清楚知道十一段线当时是欧美的国家都共同承认的，而且美国还直接协助中华民国在十一段线里面的权力的伸缩，因为它是要求把这个区域内的日本占领的岛礁全部都归还给中华民国，美国的档案历史也写得很清楚，美国也很清楚，所以美国他当时要给马英九施加压力，就是要马英九否认然后放弃，一旦没有的时候，中华人民共和国要继承中华民国的法律性就有困难。那马英九的火大是马英九的态度是很清楚的地方是在于承受了美国很大的压力，除了去太平岛以外，他还在总统府的一楼办一个这个我们的十一段线的伸索的历史文件展，那就是告诉全世界那是我们的。蔡总统在卸任之前会不会去趟太平岛？应该不会，应该不会。好，我们继续回来其他话题，马上回来。